起来没有起床，他现在只在听我声音很奇怪而已。啊，我已经亮到会发光了。我们在进行晒太阳杀菌法，虽然他说没有用。所以你有流鼻涕吗？没有，最近鼻塞，一包那么吃高热量。下班之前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我现在过去。我现在过去，因为离那边蛮近的。嘿，好，谢谢，拜拜，拜拜。那我看《复仇者联盟》哦。复仇的人生。你还没有去拍吧？还没杀青。还没杀青，辛苦了。这里的。干嘛？在家看你啊？你可以睡你的，没关系。哈，可以吗？现在有声音了，觉得很快乐。跟你们介绍昨天我收到了哪些酷东西。这一袋其实是我从台中搬回来的行李，它就是一个小购物袋而已。这样，我昨天回家的时候有这么一大袋行李，为什么呢？全部都是这只狗的东西，人都没有那么多了，就只有带一些要洗的衣服回来而已。我跟你们讲哦，男生不是都很喜欢网购一些有的没的挖哥吗？这些都是某人要凑免运的，是为了要凑免运吗？不知道哎，我忘记他本来要买什么了。就是那种汽车配件的卖场啊，他就会卖一些小东西，是不是要买这个啊？我不在乎。这个就是因为我去上学的时候，我都会把车停在外面的地方，都没有树荫。所以就很热，然后我们之前有我家人留给我的一支那种车用的遮阳伞，超级方便，它刚好可以这样子撑起来。刚刚不会在上面这里嘛，就是这样，啾这样撑开，看得懂吗？好，随便，就是这一个芯立在差不多是你的排挡杆的位置，这样立着，它就会刚好遮住你整个前挡玻璃，稍微可以遮一点太阳。然后那一支呢，就某一次。不知道就坏掉了，可能真的晒太阳晒太久了吧。我们那边的学校变得超级热，他本来想买一支类似的，就这好像太小了，不知道这个脑袋放在哪里。这个就是，其实我之前有买过这个，我有跟他讲，就是轻 AirPods 的。我那时候也是买为了凑免运，我记得我去年到现在都还没有用过。基本上也是有耳屎，然后就用手擦一擦。然后接下来这个，不得不说，就是我真的是，你买粉红色的东西给我，我都会很开心。我不知道是不是他觉得我要当 YouTuber 了，还是怎样。然后他自己试用完说觉得底座很不稳，但他还是送我了。男人的世界真难懂。它其实收起来很小一个，我觉得还不错哎。不知道为什么男生觉得很烂。肯定是因为它是粉红色的嘛。再跟大家介绍一个粉红色的东西，耶！这个是我的金鱼包包，然后这个其实是去年还是前年我去桃园那个海参馆，就是那个蛮新的那个，我觉得蛮好玩的。我记得这快500块，然后我为了想要买这个，我就跟胖子吵架。
我为了证明我买它很值得，所以我就带回来，打算这暑假要背它。哼。还有一个东西我忘记讲了，硬要讲就是手电筒。原因就是胖子觉得有时候晚上去遛狗会找不到柚子，我不懂，柚子是黑色的狗吗？还是他是觉得我们会去夜游遛狗？我现在好无聊哦。对，然后我最近不知道为什么我的账号就一直有人要尝试登入，因为就是不是很多都会绑那种电子信箱吗？他好像就想要先登我的信箱，然后再尝试再登我的各种 app 跟网站。他就某天就突然登到了我的 IG， 然后我原本在用 IG， 就我从我朋友的账号去看，应该是没有被盗，但是因为我被重复登入太多次，他就一直锁起来，然后也不让我本人登，就即便我用各种方式验证是我本人，但是我就算登进去，我 IG 也跑不动，我自己的手机是看不到任何我这里发的照片跟限动，所以我想说我想要先来重办一个 IG， 然后我这个暑假想要剪柚子的贴图，它原本有出2组了，有很多粉丝，也不是很多，大概2、3个吧，问我说会不会出一组，就是我在大便，或者是我要去大便的那种贴图，大家就觉得我是一个大便人，希望不要整组的大便，不然奇怪。现在在来吃抗生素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尿道炎。我每次讲这个词的时候，我都会想到那个笑话，就是站在盐山上面尿尿会怎么样？尿道炎，蛮痛的。反正就是上礼拜期末考试的时候，我就喝很少水，也没有很常去上厕所，就一直在憋尿。结果我上礼拜3憋尿最严重，到礼拜天我不是觉得我有点发烧吗？发烧之后我就烧个1、2天，开始就流鼻水，然后变鼻塞，接着就是尿会吐，然后我昨天中午考完试就赶快跑去看妇产科，就请他帮我验，然后就是尿道炎嘛。但是胖子一直问我说，所以我发烧是不是因为我早就尿道炎了？尿道炎会咳嗽啊，就我觉得它可能是2种不同的细菌病毒，因为我刚好就考完试，不是都压力解除之后就会突然大爆生病吗？不是很多人都会这样吗？你叫他的话，他会看你吗？柚子，不屑，超不屑，好没礼貌哦。连动都不想动，连转头都不想的。你是颈部卡到啊？这是什么事？你要跟他说高雄很热哦。给他压力，施加下去。好。会啊，早上起床没有声音啊，这好像是中午喝很多水都还好，就是他前面有很难，起床的声音就是应该是又可以比赛。方便的保养方式。好睡觉，所以总结下我们角度来说，快没是声2个点。音。第一个就是它每一个瓶身上都会有建议的。
又有一只狗在那边睡，超废。午餐了，就是海泰式的那种，喉咙快爆了。蒸饺，我记得我好像高中的时候超常点这间呢，而且高中的时候这只是我的点心，不是我的晚餐。我爸今天开我的车去工作嘛，然后我不会骑机车，我妈刚打电话来问我。他就觉得我干脆订外送好了，其实我没有很喜欢订外送，之前订都觉得分量变比较少。那先下车哦。好，拜拜。好啦，鲁柚只会关窗户了。爸爸下去了，爸爸你下去了。保养完是比较好开啊。哦，爸爸说踩起来很顺诶，对啊很有力。之前怎么可能笨笨？闭嘴。嘿嘿，我哥跟我嫂嫂从日本买回来给我的。哦，这个是擦荨麻疹的药，2个胃散。太田先生就是我最好的朋友。维他命 C， 然后这个一定要买的吧，我们家有超多。最后就是口罩，大概就这样。这个组合看起来像是一个破病的人在吃的东西。那都没有给我吃。本来就不能给你吃。可爱的龙柚子，要跟大家说拜拜。